大家好，我阿傻，今天要来分享 SS2 的第3只角色兵一的 COC 兵团。这季因为天赋内外兼修的改动，在释放法术后，下次的攻击必定暴击，这让 COC 的触发变得非常简单。我们只需要搭配击中释放诅咒，就能稳定的让核心技能暴击，这样就不需要再额外提升攻击暴击值了。我目前的机体伤害大约在210左右，除此之外还有大量的护盾。 因此，在生存面的表现也还算不错。装备部分比较没有特别需要提的，因此就快速带过。比较特别的是，兵役可以透过追忆拿到大量的闪电与腐蚀抗性，因此在装备上可以不用把这2种抗性撑高。项链部分3异常是搭配肮脏技巧，不过创伤与凋零也可以透过石板取得。 而点燃也可以透过熔火加持取得，可以依照各自机体去做搭配。武器部分最主要的是减施法速度加法术伤害这条，而冷却也可以从防具取得。不过我想让防具部分比较万用一点，所以直接把武器的冷却升到 T0。我目前 COC 的冷却是压到 0.2秒，所以核心技能的野蛮冲锋攻速需要超过5，而冷却部分需要超过123%。 这样搭配冷眼的额外35%后，就可以让 COC 的冷却在 0.2秒以下了。特性部分比较没有什么可以改的，遗物优先找加4融合能量的。另外一条词有很多选择都很好，我纯粹就找便宜的用了。而追忆主要找融合能量效果，另外最好搭配一条闪电与腐蚀抗性。 这样可以大幅降低装备对抗性的需求。位移技能可以用迸法换身增加伤害，不过闪现几乎可以算0 CD 了，平时赶路比较好用。攻速不够的话，火焰之灵可以改用雷霆之灵。 防护不用保护立场的话，也可以改用熔火加持增加伤害。魂族的部分首要补充冷却恢复速度，其他就尽量补伤害就好。而刷图时非常建议使用击杀增加伤害移速来快速清图。石板部分最重要的是内外兼修，另外一词尽量找有用的，或是你有冷眼板的话，第3个职业选择影武者也可以。不过暗影术士的天赋版比较好，所以还是比较建议用石板拿内外兼修。小板部分就看个人，比较没有绑定需要的天赋，唯一比较推荐的是损失生命加攻速这条，可以很轻松的取得大量攻速。 敵2号の防空強度を選んでください。
8-2的深空，打了几轮深空后，每轮单看火都是小亏，所以后来我都把门票拿去卖了。普通图的话到8-3都还能速刷，不过8-4就会没办法一路直冲了，会稍微慢点。でも私と出会ったが最後。私から逃げられるとです。でも私と出会った最後。